直接说啊，OCBC 这个账户呢，我没有开，为什么没有开呢？其实呢，开很简单啊，主要是第一个呢没有需求，第二个的话我朋友开了，朋友开了之后呢，半年之后他收到关户信了啊，所以说我对这种东西没有用的东西我去开了，到时候浪费一个人头，到时候真的想要用的时候呢，却开不出来了，所以说呢我暂时没有开啊。那后面的券商那边告诉我，他说 OCBC 在他们这边开户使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他了解情况的话，数据样本是更多的啊，比我这个朋友那肯定是孤立样本嘛，那不能这样说。但是关户现象还是挺多的啊。首先的话，我打电话给 OCBC 问过了官方，那等一下稍后再讲啊。其实的话，简单说一下吧，官网上他也说明了啊，18周岁以上就成年嘛，你中国内地人是可以申请的，香港的也可以申请的。啊，澳门是不可以申请的，简单说啊。但是我有一个疑惑，就是曾经我看到你点进去开户的时候，他问你是不是已经在新加坡居住，或者说计划前往新加坡居住啊，符合这个资格。所以说有些时候呢是没有符合这个资格。我知道还有一个账户叫什么德国 N26是吧？这个的是要在德国居住的啊。那这边的话，他也是写的很多东西啊，比如说无论是来新加坡寻求短期工作机会，还是计划长期落户，所以说呢，这东西给人很多疑惑。那这边还有个推荐奖励啊，我这边有没有自己开的话，就不给大家做一个推荐奖励了啊，自己也可以开，你也可以用别人的，没问题的。开户很简单啊，但是你这护照说实话也没问题，现在的护照没有老护照了，只有这种1字头的护照，都是电子护照啊就可以了啊。人脸识别嘛啊，开户内容是真的非常简单啊。另外，你开户邀请别人的话，是可以获得这15新元啊，也就大概就是70-80块人民币嘛啊。那我的录音里面的细节就是说呢，我第一个问他问题啊，就是你关户现象是有哪些原因导致的啊？主要原因跟我说呢，他说我们是会不定期的检讨账户啊，用了检讨这个词语啊，是非常新加坡本地的词语。发现异常活动，他说会做出不同的判断，就大概的意思吧，非常官方的回答。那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你们这个 APP 里面显示说要计划在新加坡居住，或者说已经在新加坡居住的，那我如果说我长期在中国大陆居住，但是不来新加坡，开了账户之后呢，从来都不去新加坡，能不能行呢？他也告诉我，明确告诉我可以的，没有问题的。但是有一个要求是必须要满足的，15元的开户奖励里面啊，你开户30天之内，1个月之内必须要存钱，存至少1000新元，达到你的任何一个账户啊。他默认开通的话，2个账户嘛，一个结单嘛，一个是全球储蓄嘛。那这个账户的钱啊，第一笔资金啊，你不要从别人那边转账，你必须要自己名下另一个账户啊，明白吧？他是为了做验证，做验证这个是自己操作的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我建议呢，各位的话，如果说第一笔资金的话，最好自己啊多花点手续费啊，从银行直接汇款得了啊，1000新元，花点就花点了。大概这种国际电汇费吧，来要35到50美金不等啊，你自己看哪个方便。我觉得这第一笔钱的话，你打进去的话，必须还是通过银行直接汇款比较安全一点，不要通过第三方汇款公司了。那么账户类型的话，其实这边有2个啊，一个是全球储蓄账户，一个是结单账户啊，怎么意思呢？这个美元，这个新加坡元，你大概都明白了是吧？这边币种的话，你可以多开几个，但是没有任何必要啊，开很多。那简单的说一下吧，就其实这些账户都不太行啊。最好账户呢是开360账户，跟他们本地人一样。你有了360账户呢，你就可以获得下发卡片啊，网上教程有很多。我也问了在使用的朋友啊，他说呢，这个结单账户是可以未来把它关闭掉的啊。我说还可以这样操作吗？他说可以的。还有关于资格要求的问题啊，这边呢不说了啊，就存款要求最低余额是2万新加坡元，这个要求很高啊，大概的话要106000人民币左右了。其实的话，你前面1年呢是会豁免的，是吧？但第2年的话，我也问了客服，客服的回答说，如果说你没有2万新加坡元的话，你可以交这个账户管理费。那剩下的情况的话，我不知道能不能把它关闭啊。如果说可以把它关闭的话，那最好。那这样保持一个360账户嘛，那就比较方便了啊。好，那么还是老问题啊，万一如果真的被关户的话怎么办呢？我觉得你可以提前准备啊。我曾经想过，我在美国的 saving 账户啊，我都想把它取消掉，因为它每年会产生利息，这个利息钱呢也不算很多。每年如果说你从美国银行获得收入的话，你还要报税表啊，这个税表还不能网上填写，还要自己邮寄啊，非常不方便。那我通过这个思维方式，我想到一点，如果说 OCBC 在未来某一天把你关户的话，我觉得你还不如把钱啊，如果说存的比较多的话，你把钱直接开个证券账户，开个长桥新加坡证券账户啊，甚至长桥新加坡账户的话，你还可以直接一站式的开通
长桥新加坡加港股加美股啊，这样比较方便的，对不对？你也不用怕 OCBC 把你关户了，万一 OCBC 把你关户，不影响你长桥证券那个钱。那如果说你被关户的话，你只要在这个 OCBC 360账户里面保底资金就行了，你多余的钱你可以放在这个证券里面更安全，因为证券只能投名转账，明白吗？比银行还更安全。银行呢很有可能你网银被盗了之后，你可以转给张三，转给李四，但证券必须转给这个登记账户的所有人。而且长桥证券啊，如果说你这个 OCBC 被关户了啊，它不需要把钱再打回到原来的位置，它是可以从长桥证券给你香港账户可以汇款啊，给你美国账户也可以汇款，不同银行可以汇款的。那么简单介绍一下嘛，新加坡开户的话，它是新加坡首家港美股终身免佣券商啊，他们现在做主打就是走新加坡的战略啊。我们做一个横向对比啊，如果说从这个长桥香港跟长桥新加坡哪一个新人礼更划算的来说，我觉得香港还是更划算一点啊。但从免佣角度来说的话，这边是港美股终身免佣啊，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个新人 offer 啊，甚至这个长桥为了在新加坡打入战略问题啊。另外的话，它这边主要期权现金卡跟股票现金卡啊，这边的话，我觉得吧，这个股票现金卡还是有点用啊。这个期权的话风险比较高，何况它才给你30多人民币啊。那股票现金卡的话，你可以买股票嘛，它等于说是返还这个钱给你啊。比如说你吃了饭400块钱啊，他还你这个360块钱啊，这边72乘以5嘛，大概估算汇率是360人民币，等于说这个360人民币的金人礼。这边的话有一张图片是关于中金问题的，你可以参考一下。反正呢，这张图片的话，简单来说就是长桥比富途比老虎啊优惠啊，这个你看它红色部分显示出来就知道了嘛。新的券商啊，我觉得可能是为了这种获得开拓市场，肯定是要更优惠一点的啊。长桥不过你不用想着长桥好像是个小券商啊，不是这样子的啊。长桥是属于阿里系的啊，富途应该属于腾讯系的啊。老虎的话怎么说呢？类似于百度一样的啊。它老虎证券的话，其实研发部门是在北京那边的啊，你可以看百度百科这些东西。所以说呢，这长桥、富途、老虎3家的话，相当于 BAT 公司，你可以这样去理解啊。要寻找到客户经理来协助你开户的话，其实很简单啊，找到这个 Mr.41 导航网站，这边呢就有港股跟新加坡的，你点新加坡的就在这里啊，也可以链接直达，也可以下面找客户经理啊，这样就方便了。你不懂的可以问客户经理。